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炫炫。如果你不了解清明梦，那你可以提前去看有关清明梦的介绍。我这系列的视频呢，它只是讲述控梦的技能和我的经历，它不是介绍清明梦的基础，它不代表它就是真理，它只是仅供你参考的东西。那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觉得对你有用的话，你就点个赞分享，让更多人知道。开始这项控梦技能之前，首先你得确定你知梦了。你怎么分辨这个是现实还是梦境？你怎么去验证？如果你的意识没有转为清明，没有知道这是梦境的话，你很大可能你会被梦境这些现象推着走，而不是你去主动的去控制它。所以知道梦，验证梦，然后你才控制梦，这一点是你所有学这些控制梦的技能的前提，就是你要知梦。怎么知梦，怎么验梦，我会做另外一个视频放在评论区，可以去看一下，那个是基础。飞翔是我经常用也很喜欢的一个技能。在我开始控梦到现在，我探索飞翔的过程是我分了4个阶段。我的经历，我是经过这4个阶段一直这样子发展过来的，并不是说它代表着所有的都是这样子。大家都是灵活的，都可以运用我所说的要点，自个掌握，并不需要去遵循我所说的这个顺序。好，那第一个阶段就是跳跃。你在梦中飞，你就感觉好像就是像火影忍者那种，就这样跳跃，跳下来，然后它是像一个曲线型的那种感觉，它会下坠。我花了最多时间飞行最多时间是在这个阶段。后面我就想了一下，为什么我不能像鸟儿一样飞呢？老是这样子往下掉呢？其实后来我在想，原来我们现实生活中，我们的信念想法就不知不觉的被带入梦境中了。因为你在梦境中，你默认情况下，你也是觉得你自己是有重力的，你也是很重的，你就是跳了之后你会往下掉，跳了之后也会往下掉，因为你有重力啊。但实际上我有一次为了验证是不是现实中的这种潜意识影响，我就试了一下。当时我控梦了之后，我就说我没有重力，我没有重量，然后跳了之后它就不往下掉了。所以很神奇的就是梦境啊，我经常拿它来验证很多想法。你想法一改变了之后，它就马上梦境就跟以前不一样了。像这种跳跃啊，大距离的跳跃，比如说楼层跟楼层之间，或者是那种小山坡，你这种跳跃，但是也不算很远，可能也就100米、200米这样子吧。然后高度的话，你可以跳过一个建筑物跳过去，但是它也不算很高，还是比较低空的这种飞跃。那这种情况下，你是比较低空的，你想怎么跑到高空去呢？一种情况就是想象有个磁铁在吸着你，比如说你这样跳，你跳了之后你开始往下掉，然后你就想象天上有个磁铁这样吸着你，然后你就往上走。或者你想象你刚开始往下掉的时候，你会觉得你的身体是有重量，你这个人是很重的，所以会往下掉。然后当时你就改变想法，我是一个纸飞机，就是这样子会飞行，很轻快的飞行，那个时候你就很好飞了。我跳到这里，如果我想低空变高空的话，我会这样子，就是整个翅膀这样转过来，然后风是这样过来嘛。那我是转过来的话，我就往上跑了，然后就马上从这里跳，然后咻，就短距离的，它就变得很高，那个距离就变得很高，就是说一下子就变成高空了，所以你就可以变成像鸟儿一样飞翔。当然在低空的话，你也可以像鸟儿一样飞翔，就是在低空中我是用比较慢的那种速度，只是说低空中我是有时候像那种弹弓啊打出去，然后又飞来飞去，就是在楼与楼之间啊，或者是什么地方，我在低空中用的是比较多是这样子。但在高空中你可以用鸟儿，就是看俯视整个景观。第2个阶段就是我克服了那个重力的阶段嘛，然后就开始变悬浮了。悬浮就像鬼魂一样，就是那种就这样子，或者是直线型的，或
或者是这种斜线型的这种悬浮，就有点像 UFO 那种感觉，就是没有重力的感觉，不会往下掉的感觉。但是这种悬浮它就速度就有点慢，有时候是旋定在这里，有时候是旋定在这里，有时候旋定可以定的，就是你想定的时候停的时候就可以定。你悬空啊这种就是有点慢的感觉。第三个阶段就是有点像那种章鱼啊墨鱼，就是那种在空中或者在海里面，就是这种也是比较慢速的往上去飞，往上去滑。然后第四个阶段就像鸟一样飞了。其实你就想象你的手是翅膀，就是转向啊抬头，好像那个飞行员不是拿那个抓手，然后就是飞往上飞嘛。然后如果你是平飞的话，你要往上飞的话，那你就把那个手这样翘起来，就是你的头稍微也会翘，但是你是不会醒的，你是往上抬了之后，你那个空气来，本来是这样飞嘛，抬头之后，然后咻可以高空飞了。像鸟一样飞行。刹车的话呢，我这样飞过来，然后就转向，然后我就这样子，我那个羽毛就往下翘了嘛，那个风就过来，然后我就刹车。我大部分刹车我是转身刹车。我喜欢飞很高，因为就是看的那些景色啊，就像大山啊、大河流、大海啊，很美的，可以比地球上面还美的景色。比如说这是一座山，那你可以就是在山这里环绕啊，然后就是很多，就是我很喜欢飞行的这种感觉。然后现在我又发展出了一个像无人机一样的飞。讲一个小梦境吧。我有一次从海底探险出来嘛，然后就跑到了那个水面上，比如说这个水面，然后我的头就到水面上来，然后我就想象，我像无人机一样飞，它是像无人机一样飞，然后我就想，当时我就给自己一个挑战，那我就加快1倍的速度，然后很快，就是你跟无人机那样飞的感觉。我是在岸边，旁边有一条公路嘛，我就是沿着公路飞啊，哇，那种感觉真爽。然后我还这样拐弯，拐来拐去的，拐来拐去的这种，在树中间穿梭的那种感觉，哇，超爽！那种视觉真的超刺激。然后那个梦呢，当时我飞的时候还有2个我不认识的人加入我，我就带着他们2个也是这样子穿梭在树中间，这样子的感觉很爽。现在我也是梦境探索者，如果你有什么好的想法和建议方法，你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进步，一起学习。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观看，拜拜。